如果我不说，你能猜出它是干嘛用的吗？小小的造型，精致的做工，放在桌面上就是个不错的摆件。接上隐藏式的充电线，秒变耳机和手机的无线充电器，再加上可调节的角度，日常还能当个支架使用。重点是它连 iPad 都能架，是不是很给力？